中国已故的前中共总书记胡耀邦的儿子胡德平呢，他作为这个中国全国政协的委员常委，他去日本访问，而且会见了这个日本的外相，还有这个内阁官房长官这两位高官。那么在日本好像引发了一些有关于是不是这次胡德平访问日本是为这个未来两国的首脑会晤做铺路的这样方面的议论，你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方面情况。是的，胡德平访日呢是从这个星期开始，为期一个星期。他来到日本以后呢，与日本那个官方长官菅义伟、外相岸田文雄，还有自民党副总裁高村正彦等人呢进行了会晤。那么在与菅义伟的会晤当中呢，双方一致表示呢，中日的战略互惠关系是极为重要的，日方传达了希望改善关系的意向。那么胡德平也表示呢，中日两国的这个经济关系是密不可分的，需要进一步深化交流。我们知道刚才您提到这个胡德平呢曾经出任政协常务委员常任委员，但是作为非官方的这个人士呢访问日本，在日本引起如此的关注呢，实际上也是很罕见的。那么我们知道日中两国关系因岛屿争端以及历史认识问题呢，陷入了近几十年来的最低点。特别是去年年底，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参拜靖国神社以后，中国政府呢采取拒绝与他进行对话的强硬立场，并且在国际上呢展开了批判日本的历史认识的这样一个大规模的舆论战。在这样一个背景下，胡德平的访日呢，引起日本的关注不外乎有两点。其一是他的父亲。那么日本媒体在报道胡德平访日的一些动向中呢，特别要注明呢，他是中共前总书记胡耀邦的长子。胡耀邦在当年1983年访问日本的时候呢，他的真诚热情呢赢得了很多日本人的好感。同时他当时与这个日本的时任首相中曾根呢也建立了良好的个人关系，促进了中日关系的发展。所以直到现在呢，也有很多日本人怀念当时胡耀邦时代的中日关系。另一点呢就是胡德平本身，那么他与习近平有着相同的家庭背景，也被称为是太子党议员。所以呢，日本媒体开始猜测他的这次访问是不是携带了与中共高层的某种意向，甚至是为中日首脑会谈铺路。但是日本呢，也有分析认为呢，这种期待呢，实际是不现实的，是过高的。那么，中国和日本的关系在目前的情况下呢，要好转，要恢复呢，还是一个很大的难题。小寻。好，谢谢小玉给我们带来这方面的这个情况。